猪是一种非常特别的动物，它是我们日常生活中比较熟悉的家畜之一。猪有很多种类，例如黑猪、白猪、小花猪等等。你们知道猪的外表长得怎样吗？它们有一个圆圆的身体，一个扁扁的鼻子和2个小耳朵，看起来非常可爱。猪是一种非常聪明的动物，它们可以学习各种技能，例如找食物、侦测危险等等。另外，猪也是非常好养的动物，可以提供人们丰富的肉类、皮革和油脂等资源。除了人们饲养的猪之外，野猪也是一种非常有趣的动物。野猪通常生活在森林和山区，它们是非常强壮和敏捷的动物，可以在草丛和灌木丛中自由奔跑。野猪也是食肉动物，它们会捕食小动物和植物，保持自己的体力和生命力。最后，我们要记得，猪是一种非常重要的动物，它们可以提供我们丰富的食物和资源，让我们的生活更加丰富多彩。同时，我们也要善待猪，尊重它们的生命，让它们在人类的世界中得到安宁和尊重。今天要来跟大家讲一下猪的种类哦。首先，猪分为野猪和家猪2种类型。野猪是在野外生活的，常常有锋利的犬齿和强壮的身体，它们通常比家猪更为野蛮。而家猪就是被人类饲养的猪，通常都是圆圆胖胖的，身上长着细长的猪尾巴。在家猪当中，又有许多不同种类的猪哦，像是我们常见的大白猪、黑毛猪、土番猪等等。每一个种类的猪都有着不同的体型、毛色、体质和性格，真是有趣又多样化呢。那么，你知道猪有这么多不同的种类吗？下次看到猪的时候，也可以试着看看它们是哪一种哦。